客户这个马克11啊，带了好多年了，也该保养了，数据比较不好。现在市面上马克11很少了，现在都是马克18，连17、16都少了。这个比较老的款，用的是海鸥的2892机芯标化机，全标化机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机芯，国产的海鸥2892。原版呢，基础机芯用的是伊塔的2892机芯，结构跟海鸥2892机芯一样。但是呢，海鸥2892机芯洗油其实难度要比瑞士机芯要大一些，因为它的件啊比較脆，就是沒有瑞士機芯鋼材那麼好。你我風發中一息間感覺不再被愛，記憶存在腦海中凌亂，風中落葉紛飛，飄走從前的諾言，在這故事裏沒法再作醉，完全生死從碎片，誰人共